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我们前几期视频拍了这个电路板啊维修，现在没有这个配件了，我们暂时就不拍了啊。那么我们继续换一块拍，这个也是一个网友寄过来的啊，他非得给他修一下，主要是叫我给他拍一个视频，我们来看一下看啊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电路板他在自己家修过啊，这个情况就有点惨啊，这个到处都焊接过啊。不知道他是不是把每个元件都挨个拆下来检测了啊？然后他这个还有一块小板，这个小板上面也动过。我们先来给它修一修啊。我们维修之前呢，先给它清洗一下啊，这实在是太脏了啊。用这个洗板水把它洗一下。好，这个电路板已经清洗干净了啊。我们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电路的一个大致结构。那么它这里是220输入啊，火线零线。那么过来这有保险丝，这有这个 NTC 啊，这个热敏电阻，然后这有整流桥、主滤波电容，这一块有开关管。然后往这边，它这个控制芯片在这个小板上啊，就是这个电源 IC 在小板上，我看了一下是3844。然后这个是主变压器啊，这两个是肖特基二极管啊，应该是，肖特基二极管。然后这是滤波的啊，这是滤波电容，这是滤波电感。然后从这里啊，这是一个正极一个负极，从这边输出，这边写的也有啊，这边三个螺丝是正极，这边3个螺丝是负极啊。然后刚才还有一个这个220不是也有一个接地线嘛，就是接这个啊。那么这个电路大概就是这样一个流程啊。它这个300伏经过这个整流滤波之后，直接通过这边的启动电阻给这个板上供电，让这个3842工作第一个周期。工作周期之后呢，再通过这个耦合变压器推动这2个开关管，震荡之后呢，然后这个主变压器啊就输出电压，然后它的次级绕柱啊就跟这个芯片提供一个恒定的一个工作电压啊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工作流程。然后我们现在检修的话呢，就来测量一下之后呢，再通电试一下看啊，看是一个什么情况。我们现在就用这个二极管呢，很大致的测一下这些关键部位有没有短路啊。如果没有其他的问题的话，我们打算就是通电试一下。然后这个具体方法之前拍视频都有过啊，所以说我这就不详解了。那么经过刚才一个简单的测量啊，这个没有明显的短路，那么我们就可以上电试一下啊。我这个插座之前都是串的灯泡的啊，以防万一啊，因为它这个板子动的比较严重啊。具体来上电试一下看啊，我们来开电看一下这个300伏正不正常。啊，通电了啊，大家可以看这个300多伏正常啊，320伏啊，320伏正常。然后用这个灯泡啊，给这个大电容上放一个电啊。好，那么为了方便起见呢，我们先把这个小板拆下来啊，看这个小板上面这个电路结构看一下看啊。好，我们已经把这个小板拆下来了啊，我给它清洗了一下哈，然后这2个光耦它是动过了，我拆下来给它重新焊了一下。然后我拆下来的时候呢，就发现其中有一个光耦啊，好像有点问题。我给它换了，到时候那个拆下来的光耦还在这里，到时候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光耦，是个什么情况。然后我们下期视频呢，就给大家讲一下用什么方法来测量这个3845啊，这个是用的3845这个震荡芯片啊，怎么来判断它的好坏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通过示波器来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，我是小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